外电的最新消息，希腊发生了严重的死亡铁道事故，行驶于雅典到蒂萨隆尼基之间的火车28号晚间发生对撞，目前已经知道32人丧命，85人受伤，火车对撞的原因还有待调查厘清。可以看到出轨的车厢冒出了阵阵浓烟，消防官员指出至少有2节车厢起火，由于事发地点风非常的大，这也使得救火还有搜救的工作更加困难。这次相撞的列车，一列是载客火车，一列是货运火车，人员伤亡惨重。另外还有250名乘客转搭公车疏散到其他地方，等待后续安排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